这辆从香港对面的深圳开过来的极氪001，轮胎只能放进1子。车主说，在送小孩去拍毕业照的路上，车子过了一个高的减速带后，就发现车子塌了。起初车主咨询了4S店，但是被告知需要更换前面2条减震，报价2万多。车主觉得换新性价比不高，所以拒绝了更换。好在车主的老婆之前顺手收藏了我们维修减震的视频，知道我们有10年的技术沉淀，而且价格也实惠。通过了解，直接就把车拖了过来。就是这个皮囊开裂导致减震抛，缓冲胶老化严重，维修也很简单，只要减震机芯不漏油，就可以利用这套全新配件，配合极氪001的扣压模具，将全新的皮囊扣压回去即可。视频都看到这里了，可以动动你发财的手，点赞支持一下吗？你的支持就是对我们最大的鼓励。即使千多百個深夜，曾在夢境內，我有吻過你，這畢竟並沒存在。最後，如果是你，你會選擇維修還是換新的？評論區說出你的看法。